它是男的，你又知道它是男的。如果没有那个的话，我觉得一男一女。哎呀，不要踩我啦，小曼妮。我要下去，你帮我。什么叫不是踩？你把我压住。那你踩我啊？这里是山狮哦，狮子哎，这只就没有睡。哦，大家往一个方向看，那就是有地方的。不知道。这只好像精神很好。我记得我们上次来，它也是在那边绕来绕去的。哇，跟猫一样嘛，它简直就是猫的放大版。哦，你有没有听到？好大一声哦！它应该是生病了哦。哟，你有没有看到？哦。